保时捷真出达喀尔主题的车了。上次911爬火山的时候，我还以为保时捷单纯在整活呢，没想到不出半个月，达喀尔版本就出来了，而且定价竟然和 GT3 RS 处在同一水平线。这次的911达喀尔版本应该是911系列中改动幅度最大的版本，它不仅拥有自己独特的属性，还兼容了其他多个车型的特点，包括 Turbo S 的冷却系统、 GT3 的碳纤维引擎盖，还有卡雷拉斯 GTS 的传动系统。不过虽然这台车很优秀啊，可玩性也很高，官方也表示你可以从非洲野生动物园开到勒芒，再开到纽约街头，但我真心不建议你这么做，因为你的腰可能会受不了。首先这台911的配色很经典，如果你了解过保时捷953的话，那你肯定不陌生。953是保时捷在达喀尔首战告捷的重要车型，所以这个配色呢具有一定的纪念意义。再有就是硬件，达喀尔版本的离地间隙比普通卡雷拉高5公分，而且新版本还添加了越野模式，切换到越野模式后还能再升高3公分，总高度可以达到19公分，只不过切换这个模式以后最高时速会限制在169公里每小时。如果你想在越野过后再体验一下性能的话，切换到标准模式，这颗3.0升双涡轮增压水平内置六缸引擎将可以输出480匹马力，峰值扭矩569牛米，零百提速仅需3.2秒。至于为什么要切换到标准模式呢，是因为达喀尔版本取消了 Sport 加和个性化设置，除了越野只有标准和拉力。不过有一点还是挺让人在意的啊，虽然达喀尔版本结合了其他高性能911的特点，但重量却没有多少提升，关键就在于它用了很多碳纤维材质，包括引擎盖啊、赛用铜椅啊等等，而且还拆掉了后排座椅，玻璃也换成了轻材料，所以它只比卡雷拉4 GTS 重7公斤。最后也是最关键的部分，价格和数量，目前海外官网的起售价是223,450美元，而高性能的 GT3RS 也才225,250美元，两者相差只有1800美元，所以达喀尔版本的位置很高，限量也是意料之中，总数只有2500台，不用想肯定也是卖完了。我是极速车市，双击关注告诉我你想看什么车。